咳嗽咳不停，呼吸有喘鸣，小心气喘发作。舒田诊所小儿科苏月医师主讲。大家好，我是舒田小儿科的苏月医师。今天跟大家简单分享一个案例。那我们的患者是5岁的小朋友，那他这次的话是因为反复咳嗽1个月而来就诊。那测量的话，他体温是正常的，没有发烧。那我们理学检查的部分也排除了一些像是中耳炎或是肺炎的急性感染，但是呢，在胸部的听诊则是发现了明显的喘鸣声。那进一步询问我们的患者，那发现说他有一个皮肤以及鼻子过敏的问题，那加上说他之前也有过类似这种咳嗽比较久的经验，因此我们初步诊断他是一个气喘的急性发作。那我们就给他了气喘的急性治疗，那也于后续的门诊让他接受了气喘的保养用药。那目前这种久咳不愈的情况已经没有再发生了。那气喘的话是一个慢性的呼吸道发炎疾病。那根据统计，台湾20岁以下的儿童及青少年大概有15% 的人有过这样的一个问题。那我们患者主要的症状会以咳嗽、呼吸急促、胸闷以及有呼吸有喘鸣声来作为表现。那气喘患者在遇到大量的过敏原暴露或是在感冒的时候，症状会忽然在短时间内变得严重。那包含了可能会咳得很厉害，甚至咳到喘不过气来的状况。那我们在处理的部分，除了给予急性期的用药以外，也要跟患者进行气喘的卫教，让他们了解气喘整个的病程。那于追踪的门诊之中呢，如果针对一些有需要的患者，只是给予他们吸入性类固醇或是一些口服用药，来作为气喘的保养，降低呼吸道发炎，以避免气喘再发。谢谢。尹舒田医疗财团法人舒田泌尿科眼科诊所，预约挂号电话0223690211-8或9，也可使用网络及手机 App 挂号。